哎，那个稍微左右压就开。好，陈先生，请问你鼻塞多久了？鼻塞哦，一阵一阵的，小时候就有了。小时候，所以大概几年了？超过10年吧。超过。好，那你现在会鼻塞吗？一点点。一点点而已。好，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。哦，我很明显看到鼻法下陷，对不对？好，你把那个鼻舒棉放到鼻腔，对，这样吗？对，直接放进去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哦。请你再吸一口气，大力。有没有改善？有，很明显吗？很明显。从0到10，你觉得加了多少6、7吧。 6、7，那很棒哦。待会会不会不舒服？一点点。一点点啊，那可以调整。待会我会教你怎么把它调舒服一点，因为它是钛合金。对，钛合金是这个颜色啊？不是，它外面包那个液态矽胶。哦，难怪。那你影片可以借我分享吗？可以。好，谢谢你。